在许多影视作品中，我们经常看见逃窜到我国台湾地区的蒋介石在谈论所谓军事大国的时候，旁边总是站着自己的儿子蒋经国。从影视作品上父子二人的言谈举止以及一些相关史料可以看出，蒋介石一直是将蒋经国作为自己的接班人培养的。蒋介石一心想把逃窜到台湾岛的反动政权建设成真正的蒋家王朝，但是令人诧异的事却在蒋介石去世的时候发生了。蒋介石去世后，他所在的总统宝座却没有交到自己儿子的手上，新任的中华民国总统甚至不姓蒋，而是一个可能各位听众老爷们都十分陌生的名字，严家淦。那么这个严家淦是何许人也？为什么培养了蒋经国数十年的蒋介石没有让自己的爱子在自己去世后直接就职总统呢？蒋经国之后为什么就再也没有蒋家的子嗣染指总统宝座呢？各位看官老爷不要着急，新来的朋友可以先点点关注，我们的视频马上开始。严家淦是江苏吴县人，本来是一个技术性的官僚，涉入政治并不深。与蒋介石、蒋经国他们相比，在许多人的印象中，严家淦是一个性情十分温和的人。这些温和圆滑的性格导致他不争功、不揽权，在政坛中也不怎么得罪人。虽然能在一些政治风波中落得个自保，但是却也几乎没有自己的派系，下面也没有多少支持自己的根基，在外的名声也不够响亮。或许他本人也就是没有什么政治野心，跟随着蒋介石反动政权败退逃窜到了台湾岛后，先后担任了台湾银行董事长、台湾财政厅厅长，在金融岗位上也是做出了一番成绩。蒋介石政权刚到台湾时，把原本在大陆的那一套紊乱的货币体系也带到了台湾，正是在严家淦的带领下进行了币制改革，从新台币代替了原本不断膨胀的旧台币，逐步稳定了台湾的经济秩序，可谓是给蒋介石立的大功。由此可见，蒋介石反动政权中不是没有人不懂经济，而解放战争前后的国内经济崩盘，恰恰是国民党反动派一手操纵的结果。正是严家淦在金融方面立下的汗马功劳，蒋介石也对这个很少涉足政治的人有些赏识了。但是稍微对中国近代史有一些了解的人都应该清楚，蒋介石是一个任人唯亲的人，从早期黄埔派将领与非黄埔派将领的不同待遇就能看得出来。所以在蒋介石手下有一个十分得力、按照接班人标准来培养的儿子的情况下，为什么总统之位却给了一个外人呢？我们还是先继续看看严家淦这个经济上的老手在成为政治新人之后都干了些什么。可能是因为在经济领域的巨大功劳，严家淦没用多久就从一个政治新人不断升迁，速度甚至可以用火箭式爬升来形容。得到蒋介石的赏识后，可谓是在体制内平步青云，一口气成为了中央评议委员、中央常务委员，从一个基本没有什么政治根基的人一举成为了蒋氏父子身边的大红人。在国民党反动政权的政治体制中，行政院长是一个位高权重的职位，掌握着除总统外的最高实权，这样一个权力职位却给了严家淦身上。这并不是蒋介石到了晚年就开始任人唯贤了，而是当时他的儿子也就是蒋经国还比较年轻，在国民党党内大佬都还在的时候，蒋经国毕竟资历尚浅，很难服众。于是蒋家父子的心腹严家淦就被赋予重任。前面我们提到过，严家淦并没有什么政治野心，也没有什么政治根基，所以他明白蒋介石这样安排的意思。在1963年12月，国民党中常会在蒋介石的授意下让严家淦成为了行政院长。严家淦倒也是个明白事理的圆滑人，上任的第一件事就是暴打蒋介石。上任才仅仅4个月，蒋经国就被严家淦提名成为了所谓国防部副部长，再加上当时的国防部长又是蒋经国儿女亲家，副部长一到位，国防部长就乖乖地去美国养病了。不到一年，
蒋经国就成为了国防部长，军权和情报部门尽在他掌握之中。1963年，随着陈诚的去世，台湾再次进行选举，蒋介石再次成为总统，而副总统一职又由蒋介石提名的严家淦担任。蒋介石并不是想要重用严家淦，而是深知严家淦这个没有啥野心，不会对自己儿子产生什么影响。于是乎，严家淦这个看似国民党党内的二把手，实际上只是成为了蒋经国的一个政治替身，彻底成为了蒋家父子的政治傀儡。1969年，当时兼任行政院长的严家淦让蒋经国成为了副院长，虽然有主次之分，但是行政院内阁中几乎所有成员都是由蒋经国的嫡系所担任，甚至也可以说严家淦这个行政院长实际上也只是蒋经国的一个麾下大将。过了三年，台湾地区再次进行选举，不出意外，蒋介石与严家淦双双连任。毕竟老蒋虽然想建立蒋家王朝，但是迫于礼义廉耻的面子，并没有让自己的儿子过于冒进，直接晋位到副总统。这一年，严家淦一上任就选择了辞职，空缺出来的行政院长职位也就名正言顺落到了蒋经国头上。虽然蒋介石这司马昭之心已经人尽皆知，但是老蒋还是想做做样子，在大量听取台湾籍人士的意见，把自己的儿子送上了行政院长的宝座。这样一来，蒋家父子算是彻底掌握了党权、军权、政权。此时蒋介石已经年事已高，一些军政大事基本都是在蒋介石的授意下让蒋经国去操办的。在蒋介石最后的时光里，蒋经国绝对算得上仅有的那几个让他绝对信任的人。1975年4月，蒋介石去世，按照蒋介石生前培养来看，时任行政院长的蒋经国自然应该成为信任总统。此时的蒋经国已经不是当年那个没有什么威望的人，手下也有了自己的派系，但是老蒋的去世前还是留下遗嘱，把总统之位留给了法理上有继承权的严家淦。这并不是蒋介石在临终前忽然想玩一把民主政治，而也是为了避人耳目，省得给自己留下骂名，于是就让严家淦充当蒋家父子权力交际的过渡政权。那么蒋经国最后又是怎么成为了所谓的总统呢？一心想打造蒋家王朝的蒋经国为什么没有让其他的蒋家子弟继承自己的位子呢？各位不要着急，我们这就揭晓。就任总统后的严家淦看似风光无限，其实他自己也知道自己只不过是一枚棋子，好在此人本就对政治权力没有什么欲望，做一个傀儡总统也正好可以报答一下当年蒋介石对他的重用之恩。而没有当上总统的蒋经国也并不是就只是一个幕后操纵者的角色，在蒋介石临终前的布局之下，蒋经国成为了国民党中央委员会主席，再加上行政院长的职位以及昔日担当国防部长时留下的军队根基，此时岛内的党政军大权依旧是牢牢掌握在蒋经国手中。总统对于他来说只是一个法理上的投降而已，只要没有出现什么重大变故，蒋经国用不了多久就能接过父亲留给自己的遗产。果然，在三年后的1978年，蒋经国成为了第六任总统候选人。当年3月20日，蒋经国便如愿以偿晋位总统一职，他在这个位置上一直做到1988年，也就是直接担任总统一职直到去世。那么为什么蒋经国去世后并没有把自己的宝座再留给其他蒋家子弟呢？是蒋经国想搞什么民主大动作吗？其实并不然，蒋家确实后继无人了。蒋经国可以说是蒋介石一手培养出来的接班人，不仅根正苗红，而且自己确实也争气，但是反观蒋经国的孩子能力完全不行。蒋孝文不仅仅是一个纨绔子弟，还卷入了80年代震惊世界的江南命案，而蒋孝勇呢又是一个商人，等蒋孝文继承无望的情况下再培养一个接班人显然时间上不允许了。
儿子这条路是走不通了。蒋经国也还有一个兄弟蒋纬国，那么他有没有机会呢？其实也没有。蒋纬国虽然在最开始的时候手里还有一些军政权力，甚至还有一些威望，自从蒋经国被蒋介石当作接班人培养后，蒋经国怕蒋纬国影响自己的权力继承，于是便把自己的兄弟远远发配。多年不问政治的蒋纬国，在蒋经国发现蒋家后继无人的时候，以及早就没有了当年的根基与威望。在这种实在无人的情况下，蒋经国不得已便接受了美国开放党禁的要求，进行民主改革。逃窜到台湾的国民党反动政权，在失去了专制与军队之后，再加上多年来对民主信任的挥霍，蒋家想要再回政坛几乎再无可能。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节目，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评论转发一波，也可以进入主页观看更多视频。我们下期再见。